新北市的确诊人数单日增加115例，是全台最多，其中跟三峡某国小老师相关就有38例，中和的某公寓的群聚也新增4例，但是就怕疫情延烧，染疫人数不断增加会拖垮这个医疗的量能，新北市府喊出要推动在宅的照护，因应接下来更多的无症状还有轻症的个案。恩主光医院户外社区筛检站，连假过后第一个上班日，家长带着小孩通通排在队伍里头。因为三峡某国小老师传播链持续扩散，有些收到细胞简讯赶来快筛，有的则是家中孩子就读相关学校被通知裁剪。我等40分。我们不知道前后的人是谁啊？对，然后如果万一真的因为排队然后被传染，也是蛮可怕的。负五的人大概2小时，大家都又变成另类的情绪了。由于新北三峡只有这里有社区筛检站，现场大排长龙，民众人心惶惶。而疫情还在升温，新北市确诊人数持续飙高，六号单日新增115例，占全台最多。其中和三峡某国小老师相关就有38例，中和某公寓群聚也新增4例，外县市确诊相关则有42例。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，目前还没到疫情高峰期，仍需保持警觉。到现在为止，我都不认为现在就是高峰期，我们还是要面对越来越多的无症状跟轻症的确诊者。疫情持续延烧，染疫人数不断增加，只怕会拖垮医疗量能。侯友宜开第一枪，喊出要推动在宅照护，也召集辖内亚东、双和等7家医院开会，希望落实医院分区分级照护，备战更多无症状及轻症患者。现在是以7家医院为分区指挥医院，那在这个下面呢，它会有卫生所，还有其他的医疗院所跟它一起配合。那用的呢是智慧照护平台，那有需要的时候启动远距医疗，以及呢给予建立绿色通道，有疾病的时候可以尽速就医。除了喊话中央在宅照护，新北市府也重启3重集中检疫中心，来提早做收治分流，以防医疗量能无法负荷。记者陈冠勋、张国良、林志坚新北报道。